嗨，大家好，我是蓝眼睛。今天呢，我要来玩这个 Minecraft， 然后刚刚我进来，然后我换了这个材质，包就是看起来比较顺眼，比较好看。这黄木好可怕哦，这黄木，但是黄木有点可怕。好，而且我也不是很喜欢黄木，所以我就砍这个木咯。然后今天就第一次开实况这样子啦。然后呢，一开始我们就先砍树嘛。然后呢，这个我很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些东西都是会动的，叶子会动啊，花朵也是会动，这样而且这个东西也蛮漂亮的。然后现在是第一局嘛，第一局我应该先不会盖房子，因为我会打算住地上，我们是住在地底的小什么？我们就是住在地底的人，不知道怎么形容。好，然后我是要做什么的？我做什么了？从哪里我做什么对，我要做剑。然后这材质还有一个蛮好笑的地方，就是这样子，明明是剑，可是它就是一个很奇怪的形状的东西。可是这东西超级可爱，超级可爱的。现在我们等下就可以做我们的那我们试看看这个黄木打下来会是长什么样子。超帅的黄木。做出来还蛮好看的啊。这床也是很奇怪，你放出来会这样黑黑的。不过我们不要理它。然后是要做稿子，我们要去挖一点石头。挖一点石头嘛，做熔炉。这个材质都是蛮清楚的。
12个石头们踩多掉了。这是熔炉，它熔炉也很好看，哦，塔啦，超好看的。那我们做一个箱子出来这边 ，oops， 放在这里。好，基本的东西就是差不多这样子。泥土就是有点恶心啦，就是我有密集恐惧症，这样有时会看到有点不舒服。然后烧一点原木，然后做一把斧头，看我只可以做。然后我的这个，然后做一个这个，还有一把斧头。拿去。我没有拿到这个煤炭，它的那个木炭很好看。然后我的火把竟然是一块平平的东西，好神奇，超神奇！不要北北的。然后我的石斧是什么东东？这是什么东东？那是石膏，石膏是什么东东的？哦，那么快就发现铁矿了吗？超 lucky 的。哦，对了，上一集我忘了说呢，我这个上一集预告片我忘了告诉你们说，我的这个，这个的种子码是3个 R， 哇，好多煤炭 ，RRR， 3个 R， 好多铁矿。那么快我们就挖到铁了吗？太棒了！煤炭也很多。这个斧头呢，真的是畸形到不能再畸形，整个超级畸形的。晚上了，睡觉。但是为什么都没关？是我开吗？哦，这很自己关了。对，我妹妹刚才玩了，好像被她关掉。游戏才刚开始，我们就已经得到了6个铁矿。不错的开始。然后我们去砍木头。哇，我没有用手在砍木头，超帅，超帅！猪，这是小猪吧？这好像牛，这是牛跟猪的掺种吧？超像牛的，再仔细看一看。
这是牛，不是猪。牛，扮猪扮牛。但是我们不会拿到牛肉，我们会拿到猪肉，也不会拿到皮狗，我们只会拿到猪肉，有时候可能连猪肉都没有，这太伤心了，太令人伤心了。还有我做那个材质包的呢，那个羊真是恐怖到一个极点的啦。这是什么？肯定要看鸡蛋，还有一只牛，寿司吧。鸡蛋。这是什么？这可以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有那个岩浆水。这个材质包呢，可能就有点差，但是我今天是找到一家，不过目前就用这个啦。好。然后呢，这里我们就稍微盖一间小小的房子吧，之后我才会改啦。因为这边又有河嘛，河岸我们可以种树，不是种树，种田不是种树，可以扮牛扮猪。嘿，寿司吧，达不到。看，没有掉东西的，不会掉东西的它。不会掉东西的，然后或者我们坐在这里，好像也不错哈。之后再打算啦。那么呢，今天这一集我们就差不多拍到这里了。下一集的话，我可能会砍很多的树。然后准备做我们的房子，我会用这个橡木做，用这个这个橡木，这个很漂亮，这是橡木，然后这是桦木。这个比较深，这个比较浅，所以呢，我绝对会用这个。如果要用这个的话，这样比较难找，虽然说桦木也很漂亮好，然后呢，我会再看看。谢谢大家收看，今天这集就到这边咯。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点个赞，然后呢，顺便就帮我按订阅，就是继续我影片动态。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